你来干什么？我来看我儿子呀。强磊，你他妈混蛋！王薇，我相信你。没事，你娶我是因为爱我，对吗？ 不是因为孩子，这不是因为孩子。那要是孩子是别人家的，这我们婚也结不了。没错，你妈说的对。亲家，话不能说的那么满，以后咱们还得处呢。鉴定报告出来了，给谁啊？给我吧。 支持二者生物学父子身份。你知道昨晚上我还在说服我父母吗？我现在真的很难过。云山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现在特别后悔。如果可以，我们重新开始好吗？怎么重新开始？把来宾的记忆都抹去吗？把我父母对你的偏见都抹去吗？你生出来的孩子也能抹去吗？ 你相信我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我们都还年轻，会有办法的。思涵，别演了，你这台词儿我都听不下去了。袁姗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你不自己想想，你是真的喜欢这个女海王吗？还是因为沉没成本太高，又或者是不能接受自己的失败？好好想想清楚。 我满意，我是想靠着你红的，结果你还没红，我倒是先绿了。我也是受害者，好吧？要不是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我还会回来找你们。算了算了，都是要当父母的人了，我不跟你计较。孩子，你还想当孩子的爸爸？你他妈也不是。 撤，你不走吗？结果，我才是那个最可笑的人了。